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哥。又到了每周的片刻活动，果不其然，还是熟悉的味道，不是时装就是夺宝，老套路了。这拍照和钓鱼还是一样坑，一点点残页和经验就打发了，累计十次送一个找线索的动作，就这些东西，狗看了都得摇头。近期月行还算不错，有配件材料和装饰道具。这次的夺宝不仅有雷托和兔兔挂穗，累计达到次数能获得血星奖励，抽奖20次送6个血星，50次送10个血星。为了让玩家氪金，也是煞费苦心了。这个八人本我试了无数次，完全不知道怎么打。进来后队友分别在 A B C D 八个地方，完美避开了所有人。时装抽奖你是一次比一次多，新活动这些不需要氪金的倒是一大堆问题。昨天我打特训遇到了一对情侣，两个人一进来就用大炮把自己炸打，真的是太恶心了，演员一个就够了，他一次性给我俩，为什么就不能再去凑一个来个送风大队呢？今天总算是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以后特训大炮炸自己没有伤害，想快速结束战斗不可能了，感觉效果不大。就算不能炸自己，拖甲去对面送也花不了多长时间，还不如出个举报系统，让这些恶心人受点惩罚。有这个就不错了，至少没那么多演员。要真出这个举报系统，苦的还是我们微氪玩家。这游戏没钱连喘气都是错的。现在世界稀有配件从原来的120变成了100，也就是说现在世界枪口只要100个组件，之前换的那些也不用担心，系统会返还给你。咱们砸一下世界副本，看爆率咋样。沼泽和多贝这两副本一直都是个坑，每次都是两三个组件，更别提配件了。有一次黑的打了一个月副本，发现高阶组件比四阶的还要多，现在更新了之后也不知道还坑不坑了。清醒苗具不错不错，就算最差的也有4个材料和6个组件。接下来是秘密起点，也是两个5阶副本，看这次能开到什么。5个组件和5个材料，这奖励爽歪歪。先让你开心一会儿而已，毕竟刚更新不久，可能过多一个星期又变成两三个组件吧，到时再说，至少现在爆率还不错。这4个恶心副本暂时良心一会儿了，希望别像以前一样打了一个月发现还不足其他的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